从住了6年的山上搬家，准备去四面环海的小岛生活几年看看。这是我们游戏人生的新地图。回看这6年的山居生活啊，更像是我们的新手村。25岁，我们上山隐居，租了当地人的闲置的院子，动手改造拓荒，同时还在经营设计公司，养活我们自己。山上的日常真是带给我们很多的灵感和勇敢。在进行最复杂的搬家路线的主线任务之前，转让山上的房子呢是最大的前提。拍好照片，写上描述，上传网络。叮叮叮叮叮叮叮，网友来敲门。这个被我们改造过的小院租期还有很长，我们留下大件的电器、家具还有菜地。最终不到1周的时间转让成功，真是抢手。我们收取了转让费，拿来搬家用，各取所需，上路。我们要搬去海岛啦！这次搬家去小岛的队伍，我们一共分3路人马。第一路，我们租了辆4.2米的货车，这个师傅非常的热情，而且老练。我们有一大堆的货物，刚刚好装得下。第二路，我们租了辆7座的 MPV， 方布尼和朋友们还有2位狗狗，带上贵重的电脑、硬盘、相机。拜拜，拜拜。其中啊，2位朋友老 K 小熊还有方布尼的父亲是这次帮忙搬家的超级帮手。在去的途中，他们还经历了轮胎的胎压异常，半路停靠在江西的境内，找到了汽修店帮忙做检查。果真啊，轮胎上面有个漏洞，是吧？在换了新的车胎后，继续赶路，连续驾驶了1天1夜的时间。小熊和叔叔轮流开车，安全且按时到达，非常辛苦2位。第3路搬家的人和马就是我了，整装待发，一个人骑着摩托车从重庆途经湖北上高速，再下高速到江西，进到福建，路程呢整个有2000多公里，跑了5天的时间。我和方布尼就是在9年前我在东南亚骑摩托车旅行的时候认识。这次搬家呢也不能够落下心爱的摩托车了，一路的骑行风景真是肆意哦。怀念以前几个月都在路上的时光。在这之后，我想我和方布尼还要再进行很多次的长途摩旅。就在我摩旅骑到的第3天啊，这是今天运货的船。方布尼这边已经登岛休整了1夜。哇，天气好好。我已经满血复活了。满血，你昨晚睡得怎么样吧？一觉睡到天亮，睡到自然醒。早上6点钟，大家带着朦胧的睡眼登上了货船，准备出岛去陆地的码头迎接我们满载的货车。早晨的清爽海水，一波呢绕着一波，阳光刚刚起，散出的光还很浪漫，不像是卖力气的气氛，更适合静静的驾驶，让思维下沉。靠岸了，别下沉了！岸口管理人员在他们一落地就不停的催促：快点啊！不要拍了，赶紧搬了！浪漫在刚刚开始就被打断。搬下货车，再抬上货船，阳光高升，温度有点上来了。不到20分钟就搬完了，不知道有没有打破这个码头的搬运时间的记录？哇，太狠了！太快，这感觉就像一大清早吞下去的包子，忘记是什么口味的。起船返航，大家都被这第一轮的急促打回沉默，又回归出海前的朦胧的姿态。人和货齐平于海平面，静静地流向小岛。就只有这种了。倒车靠船，好，再从船上下货，爬上满载的3轮，摇摇晃晃开走。小岛与海浪，搬家的人与牛皮纸箱。3轮车呢，来回好几趟，人们搬上又搬下。我们的生活有多复杂呀？这次所携带的物品啊，就有多多。我能感受到极简主义啊，是一种轻松啊，而不是偏执。不过还好，小岛足够轻松。方布尼在岸头买了些新鲜的鱼货，各种海鱼，还有难得的佛手螺。你这个下面的小礼啊，都是全部都是随便嘛，都是随便抓的，我们也随便抓的。一大袋，这口鲜啊，
给他满带拿下。东边小岛的夜幕下得很早，方布尼做的美味的晚餐就不晚。搬家辛苦的除了汽车与船，还有一桌的大家。另一边，骑着摩托车赶路的我，在国道上面绕来绕去，路过了一个个的小镇和城市，整个山脉、江河到海的旅程，整个摩托车旅行有一种史诗般的完美。人在途中骑车真是惬意。傍晚前的下午，方布尼来到码头接我。方布尼与龙相藤，小别胜新婚。好美，小岛的日落，好美。各位晚安。